典贯古今，圣贤之门正道同，了脱生死从此门。帝王将相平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。君临天下臣是县，赏善罚恶见世人。虎虎降龙家邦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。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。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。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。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一尘显灵。恶目所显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善心不应。手提合同只害怀抱，心中贯日一片担心。焚香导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渺无踪影。先论修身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奥妙治理，故事明就通晓人情。剔除异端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。玩物丧志，玩人丧命，戒除郁郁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，明满暗骗，狡诈偷克，欺哄愚蒙。比见弱小事全入善，以富压平，利令智昏。犯者还刑，恕勿怠慢。偃月快刀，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，敛财谋利。占为己有，罪障万身。金银财宝，善财善舍。大事虚名，佛家译文。贪嗔痴爱，心思不断。酒色财气，强困真人。克举禁言，难处下手。文恶庄容，文道明聪。存养省察，心存未尽。除恶务尽，斩草除根。气出浮躁，气盛生事。待人处事，温良俭恭。至诚无喜，暗示无欺。二六慎独，时刻战兢。见义勇为，不分物我。万类相感，以忠以诚。无欲而刚，有道而正。法笑白水，一生洁清。名不伤察，直不尽诈。大忠至正，磊落光明。起心动念，青天白日。奉公正己，心正感神。端正威仪，敬以修身。与汤罪己，节奏罪人。不信一说，行无偏执。视听言动，合乎中庸。无领凡界，挥卵显化。修身阐述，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，依经实践。过误惮改，不有恶心。再论人道，纲常伦理。仁孝利基，道化家庭。父慈子孝，人间美景。孝贤门第，则敏德风。曾子三省，克主辟己。
黄香枕今夏两冬温。一日山茶闻往定闲。孤主生损梦中成眠。百校经文奉为圭臬。老少皆能采衣宜亲。家有父老不立围墙。安身立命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敬亲不慢。爱敬事亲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扬名后世。以显父母事为孝忠。同气连枝常枕大被。兄有弟恭亲有玉坤。严氏家训告诫子孙。留得后辈家言义行。婆媳愁离不得有事。鸡肠鸟肚不少不灵。空中照摇无中生有。离间兄弟非是吉星。夫和互顺如鼓琴瑟。阴阳调和相敬如宾。举有弊端不交寡信。有朋非亲相视贵重。损有无情是非不断。亦有利己质量多闻。智者明辨清流敌视。志同道合愿力道弘。君忍城中国有真祥。君霸臣间民不聊生。敦忍秉德以化暴力。修理诚意君臣一心。德载百姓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一路福星。晏子春秋其心明鉴。屈原党臣不污德品。忍歌待旦精进不懈。犯言直谏常有魏征。今时古乐今乐古人。举世笨拙唯我不能。山论忠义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秉列忠心。坚如金刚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乾坤朗朗。天成不变烈火纯金。天地平谁千古常在。星斗巍峨万世长存。岂有孔圣周游列国。推道训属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万物皆应。16字诀首夫一成。孟子信善事端之方。心别义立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配义以道。自大至刚至妙至理。孙武困苦历19载。汉杰手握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不辱使命。饮血吞毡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殚精竭虑。鞠躬尽瘁只求玄宗。忠臣义守逆臣利己。何来何去何必相争。杨家将士一门忠烈。精兵猛将条条忠魂。岳武木匠精忠报国。12金牌何惧死生。荡气回肠家国天下。志节参天满江红中。宋末三杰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气血正气。歌咏千载天享人平。
张巡包拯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主清宫，合同印证。奈何已是独钟一心？公常仔细，八卦如会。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讨大厌，大愿大行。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。后人仰瞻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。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脸失齿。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语，一义殆尽。无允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，只修己言律，丝毫不苟练发言行。是切或戳，砥砺琢磨。是读八邪，荡然无存。穷不思义，达不离道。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，经笔垂示。告诫世人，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。主境纯诚，必有感应。虔心跪拜，持念观心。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庞，精细神具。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志不生，魔当不入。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易灾成祥。遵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远者积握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全诵至此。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经中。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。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灯。轻灾勿突，十叩首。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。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山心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圆挂圣号。等待十字给神兵。云雷震开，雾吉普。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，中华母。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。收远显化在东。南北两极连中训。滚圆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下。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小归家去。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。朵朵金莲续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。将尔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。
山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国请礼拜。常识聪明智慧心，就听邪人不说话。劳衰一马练不生，老母降下增天咒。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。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。报事灵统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引领36员将，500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金脸红华显神通。得其照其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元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。十方天兵护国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王敕令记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你常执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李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氏吴丽香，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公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
祈求战争止息，恪守制导，圣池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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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各位点燃师，各位贤贤，后学就导读到这，感谢，晚安。谢谢丽香姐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禅师领任，还有各位前贤大德们一起诵经哦。晚安，拜拜。感谢啊，感谢前贤慈悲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禅师慈悲，有各位点禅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呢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优秀的前贤呢，大家晚安。晚安，各老师晚安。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哦。还有陈领任呢，晚安。还有洪领任，晚安。